唤醒了我的生命。他说我已经进入神学院读了第一年，以后在神学院毕业，我要出来做牧师，以后一生我要帮助那些吸毒的人、黑社会的人、监狱的囚犯，在监狱里面坐完监放出来的释囚。福音就是从罪恶中唤醒生命，这样的人他的人生有一个新的突破，有一个新的发展。亲爱的来宾，亲爱的朋友，甚至某一些亲爱的基督徒们，愿主今日好似当时在坟墓门口，拉撒路出来，那死人就出来了，解开他面上的面巾，解开他身上的裹尸布，让他行走平平安安的去吧。当我想起这段圣经，我又继续想起另外一段相同相似的圣经，其实就是两件事是跟着发生的。我们大家来读另外一段很相似很相同跟着发生的事，我们看看。大家，第二，福音就是唤醒，从困难当中，从患难当中被唤醒的人，这个是归向真神唯一的方法。让我们大家一起读路加福音第八章的说话，每一位都参与读出，齐齐整整的，大大声的，有精神的，将圣经的话藏在心中。我们一起读。有一个女人，你的信救了你，平平安安的去吧。这个女人有妇科病，有血漏的病，12年所有的钱使晒都无法子医治。我们当中或者有些人又是有一些困难，或者是身体的疾病，或者是精神上的疾病，或者是身体上的缺陷，或者精神上有软弱的地方，或者你从小很穷，你从小很苦，所以你因为太穷太苦受很多苦受很多困难，所以你心理上扭曲了，有个不正常的心理，无法子无法克服自己不正常的心理，所以你一生都有些忧患，有些困难搅扰住你，无法子过一个正常，有一个正常的生活，正常的发展，正常的人生。我不认识你，但你知道，或者你信耶稣，或者你未信耶稣，你未信耶稣当然无法子解决，你信了耶稣似乎都无法子解决。求主今天给你和我记得这个题目，福音就是唤醒生命。耶稣基督在坟墓前面说，拉撒路出来，
拉撒路那个死人就出来了，解去他面上的布，解去他身上的裹尸布，让他行走。你的信救了你，平平安安的去吧。当我读到这段圣经，我又想起圣经约翰福音第九章，我最受感动，一生当中最受感动另外一个圣经里面的故事。耶稣见到一个生来瞎眼的人在那里讨饭，生来瞎眼，所以无法子赚钱过生活，成年男人只能够讨饭乞饭，好可怜。门徒就在讨论这个生来瞎眼的人，究竟是他父母犯罪叫他生来瞎眼，或者他自己犯罪叫他生来瞎眼呢？如果父母犯罪影响他生来瞎眼，那又不是挺公道？为什么父母犯罪个仔受这么大的苦？如果他自己犯罪，那又不关他事，既然不关他事又瞎眼，又是不公道，所以上帝不公道。究竟为什么他生来瞎眼？神学上有一个名词叫做 The Mystery of Suffering， 苦难的奥秘。世上有很多苦难，有些是有解释的，有些是没有解释的，很难解释的，无法解释的。那些门徒在讨论神学的问题，耶稣基督不是跟他们讨论神学的问题。耶稣说这个生来瞎眼的人要显出上帝的荣耀。门徒更加不明白这个生来瞎眼的人这么不公平，这么不合理，为什么显出神的荣耀？耶稣基督说你叫他过来，他门徒将这个生来瞎眼的人带到来耶稣面前。圣经记载耶稣用口水捞埋啲泥涂在他眼睛上边，然后对他讲，你去西罗亚池子度洗，你洗就看见啦。考古学家已经发掘出古代的西罗亚池是落几十级石级地下水，地下一个水池。为什么主耶稣要他去那里洗呢？若果这个盲眼的人不小心在那里石级碌下去，哗哗哗哗跌落水浸鬼死添。为什么要将口水要将泥涂在他眼睛上边，又为什么要他去西罗亚池子度洗？这个瞎眼的人去到那里一洗，圣经说他回头一看就看见了。研究圣经的人都在研究神学的问题，为什么要口水？为什么要泥？为什么又要去洗？没有答案，不是没有答案，是没有令人满意的答案。有些人很有想象力，他说耶稣的口水是圣水，他的口水他的眼睛就好回了。既然是圣水就不用泥咯，又不用洗咯，那为什么圣水又不是立刻好呢？有些人更加有想象力，他说这个盲眼的人
盲，不但盲，连眼球都没有的。所以耶稣就将口水加埋啲奶，搓一个眼球，又再搓第二个眼球，然后将两个眼球放入去。放入去之后呢，有啲泥多出嚟噶，多出嚟去洗，洗咗嗰啲外边多出嚟嘅，于是个眼球喺里边碌碌碌碌碌碌，咁啊，于是系睇到啦，好有想象力，都可能嘅。不过普通人都唔满意，我都唔满意。你会问我啦，牧牧师，你系神学博士，又是神学院的院长，你的答案是什么？我可以将我的答案简单地讲给你听，我不知道。你不知道你又蠢，我有很多东西都不知道，但我知道很多是事实。这个盲眼的人以后只眼好翻，那些人见到他就说，哎呀，这个不是那个黑衣来的，不是他盲眼的嘛，现在他眼仔碌碌看得到东西，哪里是，是啊，是他啊，没了，似他啦，不是啦，这个是圣经记载的。那些人在这里辩论，圣经记载这个盲仔说，是我，我是那个讨饭的盲的人，现在看见了。你怎么看得见啊？有个人叫做耶稣，我都没见过他、啊、他将口水将泥踩在我眼上，叫我去西罗亚池子里洗，一洗就看见了。是吗？有这样的事吗？他们就将他带去法利赛人面前，法利赛人问他，你怎样看到？他说，有个人叫做耶稣，我都没见过他的，我都不认识他的，他用口水用泥踩在我眼上，于是我去洗，这样就看见了。法利赛人说，这个耶稣是罪人，罪人，上帝不会听他祈祷，不会行这个神迹的。这个盲仔说一句千古真实的言语，千古的名言，他说，耶稣是怎样的人我不知道，但有一样我知道，我从前瞎眼，现在能够看见了。耶稣是怎样的一个人我不知道，但有一件我知道，我从前瞎眼，现在我能看见了。福音就是唤醒生命，让人的困难可以解决，开始一个新的人生。亲爱的来宾，亲爱的朋友，亲爱的基督徒们，或者你还有一些不能解决的困难。多谢你收看刚才的敬拜时刻，我是城北环基督教会的林志辉牧师。每个礼拜我都为你预备一个很精彩的圣经信息，希望能够帮到你。假如你对刚才的节目有意见的话，或者是对基督教的信仰很有兴趣的，你可以打电话给我们，电话是905-884-3399，或者可以到我们教会的网站 www.rxccc.ca 来到查询，亦都可以到你屋企附近的教会来到聚会的。我们教会每个礼拜都有很多的活动和节目，我相信有一些活动和节目都是适合你的，请你留意以下落来的介绍。愿神祝福你。